大将生来胆气豪，腰横秋水雁翎刀，风吹驼骨山河动，电闪旌旗日月高，天上麒麟原有种，血中蝼蚁岂能逃，太平待到归来日，朕与将军解战袍。哎，有朋友说了，今儿怎么不一样了，还念了定场诗了呢？嗨，这原来啊是不念定场诗的。前两天呢，这老先生啊给了一本书，哎，小册子，我翻了翻呢，啊，全是定场诗，有的呀耳熟能详，有的呢没听过，但是啊读起来很有意思。这里边啊有一二百首，这么着，咱也别都念了，30天一个月，哎，您要是喜欢呢，我就接着往下给您搜集。不过呢，要是念了2天呢，您觉着没意思，您也可以留言告诉我，咱们是立马打住。得嘞，今天呢，咱们开新书了。上文书啊，咱们算结束了这乾隆皇帝十全武功的第二功，也就是啊这清平准噶尔达瓦齐部。这第三功是什么功呢？这第三功就是啊清平准噶尔的阿姆尔萨那部。这书啊咱不用开场啊多絮叨多铺垫，为什么呀？因为跟上边它挨着，咱们继续接着讲就行了。书馆的老听户啊都知道这阿姆尔萨那是谁，他是啊这墨西蒙古准噶尔汗国的太监。哎，是哪个部的太监呢？辉特部，野心家一个，是整天呢就想啊做这个墨西草原的大汗。这草原上的汗国呀和这个中原的帝国是一样的，家天下。这准噶尔汗国的大汗呢，那必须得是绰罗斯家族。哎，这有这个卫喇特的法典关着呢，这写进法典谁也没办法。你这阿姆尔萨那要想做大汗呢，那是名不正也言不顺。于是啊就开始啊扶持这个傀儡力量。那扶持一个呢不听他的，哎，又扶持一个呢比他还横，就是咱们前文书说的呀达瓦齐。这阿姆尔萨那呀就生出了借刀杀人之计，这才有啊远遁漠北，带领着族人部众来投大清。实际上这家伙他只有投大清这一条道吗？还真不是。他呀和这个俄罗斯的关系也是非常好的，我在这儿就不妨跟您透露一下，这家伙最后啊逃到了俄罗斯，死在了俄罗斯。那么他这会儿为什么不去投靠俄罗斯，不去那儿搬救兵呢？因为啊他心里明镜似的，他知道这个沙俄帝国呀那是喜欢的和这个胳膊根粗的人交朋友的。那他现在呢掂量掂量自己，再瞧瞧这个大汗达瓦齐，那么他知道啊这大汗达瓦齐啊比他腰粗多了，所以说呢现在去投俄罗斯啊，那人家肯定是不理他，弄不好啊小蛇一捆就给送回到准噶尔汗国，用他呀跟这个大汗达瓦齐换两块草场。就这样啊他才决定跑到这个大清朝啊去忽悠乾隆皇帝。乾隆皇帝接见他没在北京，在哪儿啊？热河行宫，就是现在承德的避暑山庄。见了乾隆皇帝之后啊，这阿姆尔萨那心里这个痛快就别提了。为什么呀？因为这乾隆皇帝这会儿啊正有彻底的收复墨西蒙古准噶尔汗国的心。哎，这叫什么呀？用句文言说呀，这就叫做花痴遇上了采花贼，俩好嘎一好啊，各取所需，是各有所得。于是啊这大家一商量就决定啊，乾隆20年的春天发兵，一鼓作气就要打到伊犁，拿下准噶尔汗国，生擒达瓦齐。这乾隆皇帝琢磨呀，自个儿对得起阿姆尔萨那，他呀绝对会忠心于自己。为什么呢？阿姆尔萨那刚一到承德，哎，朝廷的旨意就下来了。什么旨意啊？先封个亲王干干，紧接着呀就是乾隆皇帝设下盛大的欢迎庆典。这席间呢还给阿姆尔萨那送了一匹宝马，并且呀在这教军场上，这乾隆皇帝还和这个阿姆尔萨那呀并辔而行。好气，这简直啊是天大的脸。这阿姆尔萨那呀打听了整个满汉大臣呢，哪有这种殊荣啊。可是这会儿的阿姆尔萨那呀他心里清楚着呢，他并没被乾隆皇帝这种热情啊冲昏头脑。他明白自己心里的目标，我呀就是想当这墨西蒙古的大汗。
你呀，对我再好再热情，我也是利用你呀，帮我拿下韩魏。至于当了大汗以后怎么着啊，走一步看一步。乾隆20年的2月，大军兵分两路，是直奔伊犁。阿木尔萨那隶属于北路军，在这个大帅班第的手下做了这支部队的副统帅。这一下子眼看着呀就要打回老家去了，他也逐步的开始了他的计划。有相当一部分学者，尤其是蒙籍的学者，他们认为到后来阿木尔萨那的叛乱呢，完全是大清朝廷挤兑的。那什么原因呢？就是对这个胜利果实分配不公。哎，什么胜利果实啊？也就是草场啊、牧民以及牲畜。实际上呢，并不是这种情况。早在这个大军出发之前呢，乾隆皇帝就召见了阿木尔萨那，还有一位就是早些时候来投的萨拉尔，他是这个西路军的副统帅。这乾隆皇帝对这二人呢，明确的阐述了胜利以后如何分配漠西蒙古，也就是后来的新疆的土地以及权力。虽然呢还没有细化，但是大体方针已经定下了。原则上啊是分开安置，正所谓是分驻游牧，重建以分其势。乾隆皇帝他自己的想法是威拉特你不是有四部吗？准噶尔、和硕特、杜尔伯特和这个图尔霍特，那咱们呢这有前方啊，那就有后手，咱们还按照这么分。哎，你这个阿姆尔萨那呀，只能做其中一部的汗王，不是让你回去打赢了就替代达瓦齐。那么这事儿有记载，有人知道吗？不用别人说，后来乾隆皇帝自己就说，朕曾面谕车陵、阿姆尔萨那二人。也就是说呀，这些事儿啊乾隆皇帝早跟这些人说清楚了。可是这阿姆尔萨那当时他不敢反对，他也没提出任何的疑义。哎，借到了兵先杀回老家去，那是真格的，这仗你都打不赢，还提什么瓜分胜利果实的事儿啊。于是这会儿的阿姆尔萨那呀下定了决心，抱胳膊根先忍了，有什么事儿啊打下伊犁来再说。可是他的心思可没闲着，刷刷刷的心眼转的比谁都快。乾隆皇帝跟他说呀，说你要是回去呀，你们这先锋部队呀，朕呢特许你们啊打这个八旗的旗帜，并且呢你们可以打上三旗的旗帜。谁都知道这上三旗呀隶属于皇家，这么一来呀，这八旗人就都知道了你们呀是正攻我的人，所以说对你们呢就不能小视。其次呢，这么一来呀，是不是就有利于收复草原的部众呢？这阿姆尔萨那眼珠一转，跟这皇上说，是皇上这样可不行，打您的旗帜是好，是给奴才我呀天大的恩情，可是啊打咱们上三旗的旗帜，草原上那些牧民谁认识啊？我呀还是打出我自个儿的旗帜，这样我那些旧部众看了之后啊就会赶快来投。这乾隆皇帝一琢磨呢，倒是有你这么一说，于是就同意了这阿姆尔萨那呀持旧道出征。这道啊就是大道旗的意思，也就是说这乾隆皇帝让这阿姆尔萨那呀打了自己的旗帜。这一下子这乾隆皇帝算是让这阿姆尔萨那给算计了。为什么呀？因为这个家伙呀打着自个儿的旗帜进草原，他就和这个部众啊可以说瞎话了。他对这个草原上众部落的头人说呀，你看我去清朝啊不是去归降了，到了这个清廷属地之后啊，我见了乾隆皇帝，就凭我这个三寸不烂之舌，两行伶牙俐齿，我就说动了乾隆皇帝。于是啊他就把兵借给我了。你看啊，咱们蒙古人打的是蒙古人的旗帜，他们八旗军队呢打的是八旗军的旗帜，哎，不挨着。这帮子辫子兵啊打完仗以后还走呢，他们不在咱们草原待着，到时候咱漠西蒙古诸部还会成立一个强大的汗国。这些蒙古部众啊还就真信了，他们认为这支50000的八旗军队啊就是志愿军，哎，是完全是来啊无偿帮助的。就在戈登山一战达瓦齐大败，最后啊也被活捉，被送到了北京。那这会儿大家就都等着呀，这乾隆皇帝对这块新的疆土有什么政策，有什么新的指示规划呢？哎，朝廷的旨意来了，第一条就是
战后的新疆卫喇特呀，要效仿啊这漠北的卡尔喀，实施啊蒙旗制。那蒙是什么呢？这蒙就相当于内地的州府，旗呀就是县。这一下子就分化了这些蒙古诸部的力量，权力全归中央了，并且呀严禁各旗之间往来婚嫁。想政治联姻呢，行，必须是清政府安排才行。这些呢就不用你们自个儿操心了，朝廷啊全替你们想到了。并且呀各自在自己蒙旗的草场上放牧，不能互相攻伐吞并，相互内斗。这第二呢是解决了这块土地上其他少数民族的问题。这南疆的维吾尔人呢，再不向这个蒙古人交沉重的赋税，这一下子生活在新疆的其他少数民族啊负担就减轻了很多。因为啊在准噶尔执政这个新疆之后啊，向蒙古族以外的其他少数民族收非常重的赋税，并且为了让其他民族的部落呀给他们种地，还随意的迁徙人口。关于这一点呀，咱们前文书说这个乌什吐鲁番的时候啊，咱们提到过。三呢是重新的安排准噶尔的军队。你这噶尔丹策凌不是给自己建立了卫队叫扎哈沁吗？并且呀成立了炮兵部队叫包沁。既然现在啊全疆统一都属大清管辖，那么你们这些部队啊也别留在这个新疆的中心部位了，一律啊去边防，通通啊交由这个马布特率领移到阿尔泰山以西驻防。那驻防到那儿干嘛呀？防备沙俄入侵呗。得，这能打的部队呀也被朝廷调到边防了。这第四条就是在伊犁设伊犁大臣，由谁担任呢？就是这北路军的统帅班第。他让这个班第带着500人就守在伊犁，代表政府呢规划督导管理当地的少数民族。这样做的方针是正确的，但是啊留人留少了，只留500人，这呀成了乾隆皇帝这一生不可磨灭的痛。这是后话，咱们后文书啊还有交代。这第五条啊就是在这个乌鲁木齐、吐鲁番、瓜州等地屯田，这是为了呀能更好的巩固新疆。往这儿啊先安置1000人的先干着，以后慢慢的再往此处驻兵移民。还没等啊乾隆皇帝把自己的筹划更往细化安排呢，这会儿啊有人就不乐意了。谁不乐意了？包括阿姆尔萨纳在内的很多蒙古太吉，因为他们觉得呀自个儿的奶酪啊被冻得太多，压缩的太少了。那么究竟这些蒙古太吉他们有什么动向呢？咱们明天接着聊。我是给您讲故事的昆仑刘石，喜欢的频道啊还请您关注点赞并转发，您的支持是我能持续更新为您讲故事的唯一动力。得了，您早歇着，咱们明儿见。